欢迎来到 K 哥研究室，我是 K 哥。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从古至今，不同地域文化的人们都相信亡灵世界的存在？平行宇宙是真的吗？传说在香港的西贡半岛存在着一个神秘的结界，如果登山爱好者不小心踏入这里，将进入到一个异度空间，那里是亡灵的世界，在里面他们无法分清自己所处的方位，甚至无法找到真实世界的路。这可不是我凭空说出来的，因为过去10多年里，这里已经发生了多起路人意外进入结界，然后神秘消失的案件，就连香港警方也根本无法处理，以至于在登山爱好者圈子里有一条不成文的规定，绝对不要一个人进入西贡半岛。而在2006年，美国哈佛大学物理学教授丽莎·兰道尔在进行核裂变实验时，就意外发现了异度空间的真相。原来西贡结界、神秘消失的登山者、远古流传至今的亡灵世界，这是一个被无数科学家疯狂探索100年，又被视为禁忌领域的故事。2005年9月11日中午，香港警方接到了一起报警电话，电话那头传来了一个男人气喘吁吁的声音：喂，我行山噶，我而家喺西貢586，咩事啊？我行山噶，我走迷路啊！先生，喂，救命啊！救命啊！整段长达7分钟的通话，最终在报案者的不断呼救声中挂断了。显然，这不是一场恶作剧，对方真的处于险境之中。可在这段通话中，报案人不仅始终说不清自己所在的位置，甚至连名字都没能告知接线员。要知道，在西贡半岛的麦里浩径景区内，有很多的标记柱，经常会以 M 开头，基本上每隔500米就会看到一个。标记柱的目的是帮助登山者确认自己目前所处的位置，防止失踪。但通话中的这名男子说出来的数字，却让接线员摸不着头脑。因为刚开始他说自己在西贡586，然后又说自己的位置在467020坐标，之后的回答更是让人一头雾水。首先，编号586的标记柱是位于迪尼斯公园南侧的大凤凰径上，根本就不在西贡半岛。而后面所说的467020坐标也不是在香港，而是在韩国。整段通讯录音他都没有说出以 M 开头的数字，这让不少人怀疑他究竟是读错了，还是此时的位置根本就不在西贡半岛了呢？但根据这名报警男子的零碎信息，能大致估计出他迷路的位置应该是在西贡郊野公园的北潭涌附近。之后警方通过追查报警电话号码，发现报警人竟然是香港中区警署反黑组探员丁丽华，这让一众警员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要知道，45岁的丁丽华和同事们相处得很好，经济状况也不错，没有不良嗜好。更重要的是，他身手矫健，求生经验丰富，平时最喜欢的就是徒步旅行。从2004年到现在，他徒步了16次，基本上走遍了香港各大著名景区。每去一个地方，他都会用相机拍下沿途的美景。而这些户外徒步大多都是丁丽华一个人完成的。这些照片还显示出了丁丽华有过3次徒步西贡的经历，可他每一次登山选择的路线都不同，所以警方无法判断出丁丽华这次徒步的终点究竟是在哪里。最关键的是，每个人听着求救录音都会感觉很奇怪，丁丽华就像是已经无法分辨当前所处位置的真实信息，或者他所处的位置已经完全不在西贡，而在最后几秒，他就像是看到了什么恐怖的东西，大喊3声救命，隔着话筒都让人感到不寒而栗。为了找到丁丽华，救援队出动了消防处、渔护署以及直升机多达200余人，配备着电磁波、生命探测仪以及搜救犬，对西贡进行了地毯式搜索，却还是没能找到丁丽华的下落，甚至连一点他遗留下来的痕迹都没能发现。他就像是时空穿越了一般，在西贡消失得无影无踪。之后的10年里，丁丽华的失踪就像一片阴影笼罩在每个登山者的心中。大家都在怀疑丁丽华在电话中说的看到的那些数字究竟是什么？有没有可能不是标记柱，而是代表着地理坐标的数字呢？在上世纪90年代，香港曾经在英国专家的帮助下建立了本地使用的 Hong Kong 1980坐标系统。这个坐标系统用纵横2个坐标标明了具体所处的位置。可是经过查阅，发现麦里浩径标记柱和网络换算表中的数字完全不同。
在网络换算表中根本就没有487020或者5870这样的数值。当丁丽华说这是什么柱子时，如果真的见到了柱子，一般会描述一下这个柱子的模样或者上面的数字，好让接线员明白，对吧？而他被追问时却用密码来形容这组数字，这让很多人认为或许他并不是不知道标记柱是什么，只是现场根本就没有任何柱子。于是他急忙从手上的地图或者坐标来复查自己究竟遗漏了什么。由于紧张，将坐标错误地说成了密码，加上几个小时的疲惫徒步和急切的想要离开这里，就在寻找道路求生的过程中发生了意外。但也有人怀疑，即使如此，也不可能这么多年的时间都找不到丁丽华的遗体。或许在拨打求救电话时，当时的丁丽华就已经进入到了另一个不为人知的空间吧。而在之后的11年里，西贡仍然不断的发生着失踪案。这些失踪案除了地点相同，还有一个诡异的相似之处，那就是每个人都像是人间蒸发一样，没有在现场留下任何痕迹，又或者都进入了另一个诡异的时空，无翼而返。直到2016年，有位45岁的登山客在当年丁丽华消失的北潭涌神秘失踪后，又奇迹般的出现了。而他所描述的自己在那个世界的亲眼见闻简直颠覆了所有人的认知，也让不少人相信，或许平行时空、异度空间这些看起来像是科幻小说的东西，并非仅仅只是科学理论或科学幻想。时间回到2016年6月18日，一名叫张善鹏的45岁登山客独自一人来到了西贡的北潭涌徒步旅行。当他到达北潭涌时，已经满身大汗。上午10点，气喘吁吁的张善鹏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一条状态，上面写着忽然好像下雨。没想到这条状态发送几分钟之后，天空忽然雷声大作，乌云密布，一场大雨似乎即将降临，这让张善鹏感到非常意外。可这样的天气并不适合登山，于是他改变主意，准备收拾收拾就下山回家。可就在他准备返回时，张善鹏突然发现天空中的乌云神奇的消失了，阳光再次出现在了他的眼前。这种气候变化并没有让张善鹏多想，他再次踏上了旅程，按照原计划向山走去。可当张善鹏走到大文山时，突然眼前的场景发生了扭曲，他也失去知觉，晕了过去。等到醒来时，发现自己竟然独自一人躺在灌木丛中，天已经黑了，周围的灌木丛响起了沙沙声，一股股凉风吹来，一种奇怪的感觉在张善鹏心中油然而生，周围好像有一双眼睛在盯着他，但是仔细看过去的时候又什么都没有，这让张善鹏心里有点发毛。本来他只准备爬山到下午3点，所以并没有带照明设备，于是他只能借着月光匆匆下山。可是当他往山下走的时候，就发现不对了，自己晕倒的位置根本就不是之前上山的道路，这里到底是哪儿啊？这里山林中安静的令人发毛，张善鹏只能加快脚步。忽然他听到身后有人叫了一声他的名字，这个声音有些沙哑，让张善鹏大吃一惊。他转过身去查看，却并没有人在身后。此时张善鹏已经脑门冒汗，他赶紧找手机想拨打求救电话，可他发现自己身上的手机、钱包、香烟等随身物品全都不翼而飞了。耳边一阵凉风刮过，张善鹏想起了驴友们经常提到的那句话，绝对不要一个人在麦里耗尽徒步。恐慌之中，张善鹏跌跌撞撞沿着山路往下走，只想早点回家。可在走了很长时间之后，他都没有走下山。这个时候他意识到眼前的路已经不是麦里耗尽了。天亮之后，张善鹏走到了一处水潭，水潭旁边有2个大瀑布，张善鹏便沿着山间开始探路。此时他看到不远处有一个背影，似乎是之前认识的一位登山朋友。张善鹏心中大喜，一边叫着他的名字，一边向着他跑了过去。可是当张善鹏快要碰到这个人的时候，这个人却像幻影一样消失在了他的眼前。这一幕把张善鹏彻底吓坏了。而他走了一段路后，又看到了另一位认识的登山朋友，可不管张善鹏怎么叫他，他都没有任何反应。每走过一处，总会有人从树林中跑出来，有些人张善鹏认识，有些人从来没见过。张善鹏去追这些人，这些人总会在张善鹏接近的时候自动消失。而一整天的时间，张善鹏走来走去，似乎都是在同一个地方打转。身心俱疲的张善鹏只能再度回到水潭旁边。可此时水潭中的石头却发出了怪异的声响，这个声音就像自己身处在小区之中，听到别人闲言碎语以及各种家庭生活场景的声音，比如电视机的声音炒菜的声音等等等等。那张善鹏就像站在世界的外面，能听到另一个世界正在发生种种奇怪的事情，这让他感觉十分神奇。
就像看到那些幻影一样，他们好像并不处在我们这个时空，但又能感觉到他们是真实存在的。由于这天太过疲惫，张善鹏靠着一颗石头睡了过去，直到2016年6月20日，也就是张善鹏消失的第3天早上，当他睡梦中醒来时，发现水潭旁的2条瀑布神奇地变成了1条。张善鹏虽然感到很神奇，但现在他只想赶紧继续往山下走。这一次，张善鹏在不知不觉中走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他发现在浅浅的草地上并排着一处处整齐的石碑，上面刻着去世者的生平介绍。原来这是一处公墓，可是据他所知西贡这边全是荒山野岭，哪来的公墓啊？他赶紧又返回了之前所处的水潭，只有这里让他感觉比较安全，他哪里也不敢去了，只能靠着岩石静静地听着那些奇怪的声音，等待着救援。此时他已经30多个小时没有吃东西了，神奇的是他的肚子却完全不觉得饿，而且按理说山谷中有很多的蚊虫，可在张善鹏身上却没有一处被蚊虫叮咬的痕迹。直到第4天的早上，张善鹏决定再找一次出去的路，他突发奇想，尝试沿着河流走下去，说不定能碰到其他的登山者。下定决心的他沿着溪水一路往下走，在这期间耳边依然响起奇怪的吵闹声，眼前是一些转瞬即逝的人影，有些人甚至与他擦肩而过。他不知道什么是真什么是假，只能强忍着恐慌一直沿着河流往下走。突然他发现了一个水库，这里的地形跟之前的感觉完全不同。张善鹏心里犯了嘀咕，想着自己是不是已经走出来了，但是没有看到活人之前他不敢停下自己的脚步，他只能硬着头皮继续走下去。穿过水库之后眼前的景象发生了改变，他看到了一群游客。张善鹏依然以为自己看到的那些是幻影，可当他走近之后，听到这些人的交谈，才发现他们与此前的人不同。这些人是来到这儿旅游的泰国人。欣喜若狂的张善鹏赶紧向一位青年借了手机，给家里人报了平安，并让妻子报了警。其实妻子在张善鹏失踪的当天晚上就报了警，第2天警方就在大文山一带展开了搜寻。只是整整4天4夜过去，警方除了张善鹏戴的蓝色太阳帽以外，并没有发现张善鹏本人。没过多久，一名救援人员在走向咸田湾的道路上发现了一个精神状态十分糟糕的男子。经过确认，他正是苦苦寻找的张善鹏。而此时他的精神状态已经非常恍惚了。在经历了85个小时后，张善鹏终于得救了。他向警察和自己的朋友描述了4天3夜经历的离奇事件，并将这段经历在7月3日写成了一篇3000字长文发在了网上。这篇长文引起了全世界的轰动，很多人说张善鹏自导自演了一出戏，他利用西贡结界的传闻博取观众的眼球。可大家无法说清楚，为什么救援人员在山中寻找了4天3夜，却始终没能找到张善鹏。还有一种说法是，张善鹏不小心进入了西贡结界，然后他又误打误撞地冲破了结界，神奇地走了出来。而像之前消失的丁丽华就没什么幸运了，他永远地困在了里面，所以一直没有找到他。在民间，我们经常会将这种现象称为鬼打墙，也就是一个人在半夜赶路时，明明朝着一个方向走，可走了很长时间却发现走回了原地。这种情况更多是发生在独自一人的时候。其实这种现象在生物学中早就有明确的答案了。科学家曾经做过一个实验，把一只野鸭蒙上眼睛，然后将它扔到天空，让它往前飞，结果发现野鸭飞出的路线是一个圆圈。这种现象叫圆周运动。任何生物的本能运动其实都是圆周运动。由于我们眼睛和大脑可以进行定位和修正，所以生活中不会出现圆周运动。可在没有坐标系的野外，眼睛和大脑的修正功能就不存在了，或者说两者给出的修正信号是混乱的。这时根据感觉按照直线走，往往走出来的就是圆圈。这就能解释为何张善鹏走来走去总是感觉在同一个地方乱转。至于那些不断出现又消失的人，精神科的医生解释说，这是张善鹏在极端焦虑情况下产生的幻觉。当地很有可能出现某种像百慕大一样的磁场，会对人的左右脑前庭造成微小的差异。这些差异让张善鹏产生了某种错觉，这也是为什么他能看到墓地的原因。还有的网友从地质学的角度分析，西贡地区在1亿8千万年前到1亿4千万年前曾经经历过火山运动，岩浆改变了西贡的地下磁场，导致很多游客会在这里迷路甚至昏厥。虽然这种说法有一定的道理，但仔细
研究香港的地质结构图，你会发现香港土地85%都是被火山岩覆盖，证明香港这种地貌早已存在。可为什么只有西贡地区磁场得到了改变呢？更让人感到匪夷所思的是，张善鹏对那些奇怪的声音和人影异常笃定。他认为并不是极端焦虑导致他产生幻觉现象，而是这些幻觉现象导致他极端焦虑，迫切的想要离开那里。最重要的是，在他第一次醒来时，发现自己居然躺在灌木丛中，而不是原来的麦里浩径。如果不是有人刻意放倒了他，那这片占地面积达4477公顷，常年让无数登山客神秘消失的西贡半岛，一定存在着至少目前来说人类无法触碰的秘密。而我个人认为或许西贡半岛存在平行时空、异度空间的说法，虽然看起来像是科幻小说，但也绝非没有可能。因为在2006年，美国哈佛大学物理学教授丽莎兰道尔在进行核裂变实验时，就意外发现了一些微粒在运动过程中居然神秘地消失了，毫无踪迹可寻。这让他大胆地提出了一个全新的设想：这个世界除了我们熟悉的3维空间和时间，还有其他维度与我们同在，只是它们隐藏在日常生活的表象之下，人类很难观测到罢了。而在1994年，台湾大学李思岑教授在研究人体潜能的课题时，同样触碰到了量子世界的秘密。他发现7到14岁的儿童大约有10%到40%左右可以通过训练开发出心电感应、手指识字的能力，甚至可以看到我们所处的空间之外的其他异象。于是李思岑教授在多年的研究之后，提出了信息场以及复数时空理论。所谓信息场，就是我们所说的灵界、阴间。众所周知我们所熟悉的物质世界有4个维度，长、宽、高，再加上时间。这个世界被称为阳界。他认为阳界以外还有一个充满高智能的信息场，这个信息场是阴间，或者被叫做灵界，是一个由意识组成的世界。佛、耶稣、各路神明都是这个信息场的意识。而灵界和阳界可以理解为精神世界和物质世界，它们就像是一张纸的正反两面，这正反两面永不相交，就像古人的阴阳思想和古代的太极图一样。但因为人类本身的构造十分奇妙，我们身体同时具备了物质和精神2方面，所以如果关闭我们的物质感官，那么从一定意义上来讲，我们就可以接触到精神世界。这个方法就是感应。而为了探索灵魂的最终归宿是否真的是前往了灵界或者平行空间，100年来无数的科学家对灵魂进行了各种各样的实验，其中最著名的便是1907年的灵魂称重实验。一些历史上大名鼎鼎的人物，比如柯南道尔、哈里·胡迪尼、史威登堡，也都曾在灵界探索的道路上付出了一切，在历史上留下了他们与灵界的故事。只是这些实验被很多唯物论的科学家视为怪力乱神，甚至被列为禁忌，禁止所有人进行关于灵界和异度空间的实验。感兴趣的话，我们会在下期视频中专门聊聊。那么对于香港西贡半岛的诸多人员失踪事件，你们又是怎么看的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 K 哥，我们下期再见。